王福仲，中央财经大学教授，北京大学经济学博士后，主要研究领域包括宏观经济、国际经济等，著有《人人都爱经济学》《写给中国人的经济学》和《公平中国》等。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解码财商》，我是王福仲。前些日子啊 ，AlphaGo 就是谷歌公司啊开发的这个机器人，在围棋的轮番大赛中啊，战胜了韩国的九段棋手李世石。李世石可以说是现在人类围棋的第一名、最顶尖的高手。因此，很多人就说啊，围棋已经没有什么秘密了。更甚者，有人说呀，可能将来机器人会对人类造成很大的威胁。其中一个威胁就是说呢，机器人会抢走我们大家的工作啊，很多人就会失业。那么，会不会有这么悲观呢？其实不必这样的忧虑。在历史上啊，忧虑机器啊，忧虑技术发明啊，会带来更多失业啊，这种谬论呢、已经出现过多次了啊，每次都证明是错误的。但是大家呢，在新的技术出现之后啊，还会这样传这些谬论。2016年1月，世界经济论坛发布报告预测，机器人和人工智能技术的发展将导致全球劳动力市场出现变革，预计全球15个主要国家的就业岗位净减510万个。与此同时，人工智能的研发却在各方支持下不断加快步伐。“十三五”规划纲要草案首次出现了人工智能一词，在科技创新2030项目当中，智能制造和机器人成为重大工程之一。2015年7月，国务院印发《互联网+行动指导意见》，明确将人工智能作为新产业模式的11个重点发展领域之一，将发展人工智能提升到国家战略层面，并且提出具体支持措施。那么，在明知人工智能可能造成大量失业的情况下，为何我们还要加大对该领域的探索力度呢？人工智能真的会打开全球失业潮的魔盒吗？我们知道，人类的这个历史啊，并不长。人类是从古猿进化来的，人和古猿的最大区别是什么呢？就是人他能够制造和使用生产的工具。比如说新石器时代和旧石器时代的划分啊，就是以打制石器和磨制石器来划分的。新石器时代很短，也就是差不多有10000年，就是整个人类的历史啊，就是使用机器的这个历史。最早的人类啊，用这个石块去打野兽的时候，它那个石块就是一种原始的机器。后来呢，就发生了这个工业革命，机器极大的便利了我们的生活啊。如果没有机器，我们现在的生产和生活是无法进行的。那么出现过很多的可笑的事情，在新的技术或机器发明之后，比如说火车吧，最早啊，火车是这种烧煤的，后来电啊发明之后啊，我们就用电力机车。可是啊，当时工会就说啊，因为你火车不再烧煤了啊，原来呢每个火车上啊都配一个四路工啊，用来给火车动力添煤的。现在呢电力机车不用这个烧煤了，因此这个四路工就失业了。为了保证它不失业呢，即使是电力机车，每个电力机车上也要配一个四路工，这是为了保证它不失业。出现过很多这种可笑的事情，还有把机器捣毁的这种活动。很多时候啊，工会啊靠着大家抵制机器，把机器都砸毁了。现在看起来这些事情是很荒唐的，可是呢，这种谬论啊，恐惧机器和技术发明的这种谬论呢，一直就流传下来了，并不只是普通人才这样恐慌啊，很多很大的学者、经济学家也有这样的恐慌。比如说得了1974年诺贝尔经济学奖的这个缪尔达尔，他和哈耶克一块得了74年的诺奖经济学奖，他也说呀，这个机器呀也会造成很多人失业。所以说呢，如果我们不从道理上、不从理论上说清为什么机器不会增加失业，而且还会造成更多人就业，啊，那么这种谬论呢，恐怕还要流传下去。因此，我们就从道理上讲一讲为什么机器，包括机器人，不会增加这个失业。第一个呢，就是机器跟机器人啊，都是人制造出来的。你生产机器、生产机器人
都需要人的，虽然它同时也需要机器，但是它首先需要人。比如说人来发明这个机器，来发明这个机器人儿，这个在很大程度上可以冲抵一部分由于机器的发明而增加的这个失业，在很大程度上可以冲抵这个失业的这个影响。我们常常忽略了这一点。2016年3月，市场研究公司国际数据公司在全球商用机器人消费指南上发布预测报告称，全球机器人行业及相关服务市场规模年复合增长率达17%，2019年行业规模将达到1354亿美元。中国工业和信息化部制定的2016到2020年智能制造工作实施方案指出，2020年我国工业机器人年销量将达到15万台，保有量达到80万台。预计到“十三五”计划末期，我国人工智能在机器人产业集群产值将突破1000亿元。随着资金资源向智能制造领域的注入，未来人工智能产业的发展将会是长期的主题。在传统人力岗位被替代的同时，大量新岗位将被创造，这能否冲抵部分失业造成的负面影响呢？第二点就是，为什么一个厂商、一个厂家，他要用机器生产呢？这就是因为机器的生产可以降低它的生产的成本。我们知道，利润在正常情况下呀，不是靠垄断获得的啊，一般情况下它是靠降低成本获得的利润。因为使用机器呢，可以降低成本，可以增加这个厂家的利润，因此呢，有的厂家就会率先使用这个机器。厂家增加利润之后，他怎么办呢？你说他会增加消费，如果他增加消费的话，那么他所消费的这些产品所对应的这个行业就要扩大生产，这个行业使用的人力就会增加，就业就会增加。你说他不去增加消费，那他就会怎么样？他就会买更多的机器，添置更多的机器，这样的话他会赚更多的钱。如果这样的话呢，他购买机器多了之后，生产机器相应的需要更多的人，他也会增加这个就业。第三，就是如果一家厂商能够因为增加机器降低成本增加利润，它就会扩展到整个行业去啊，扩展到整个行业去，整个行业啊的成本都会下降。如果整个行业的成本都会下降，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那就是这个行业如果是有比较正常的竞争的话，那么这个行业的产品的价格就会下降。行业的产品下降之后，那么全体消费者买这个行业的产品的价格就要降低，那么这个行业的消费量就会增加，这个行业就会扩大。然后呢，我们不要忘了，一个社会它的就业的总量并不是固定的，就业总量是可以扩大也可以减少的啊。从人类过去的历史来看，过去大家都把这个精力呢放在这种啊笨重的劳动上了，因为没有机器。现在机器发明之后呢，大家可以从这个繁重的劳动中解放出来，然后呢用我们的智力啊去开发别的更新的产品，增加更多的行业。过去比如说模特这个行业啊，服装设计师啊，大学教师啊，过去都是没有的。如果大家都还做进行繁重的劳动，那么我们知道大部分的服务业、奢侈品行业都不会出现。这是发现了啊，创造了新的行业，相应的就创造了新行业的这个就业机会。100%就业是很简单，不要用火车拉煤呀，我们就用肩扛手抬呀，从山西把煤运过来。这样的话，这个就业率啊，肯定是100%，失业率啊，就是零。那这是不是大家所追求的呢？其实就业不是这个我们人生的目的啊，过更好的生活啊，提高大家这个福利啊，才是我们生活的这个目的呢。所以说机器的发明本身呢，不会带来我们说的那种人类福利的下降啊，不是这样的。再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有些机器啊是替代了人工，你像火车呀这种机器，但是还有很多的机器啊，技术的发明啊，它不具有提供人工的代替劳工的这种功能的。好比说我们水下的那个机器人的操作，人根本就做不了，风险极大，几乎是不可能。
你比如说飞机，飞机并没有替代过去这个人类的劳动啊，飞机做的事情过去人类他就根本就做不到。比如说手机，手机并没有替代什么人的劳动，它只是使人的这个生活更惬意更方便了。很多的机器的发明，而且非常多，它并不是替代人工，机器不是一概的排斥人工的。那么最后一个呢，确实会有一些人因为机器，因为技术的发明呢，他失业了，失业者呢很痛苦啊，不但是他自己，还有他这个家庭啊，后代可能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啊。但是这是没有办法的事儿。比如说最初啊，电灯发明之后，那么过去做蜡烛的工人、做煤油灯的工人就集体都失业了。但是我们全人类呢都受益于电的发明，我们整个人类的福利呢增加了。这些人呢，就是可以通过再就业的培训、技术培训，提高了他的人力资本，他可以比如说生产电灯去。这些人呢，就是一个转岗的问题了。你还不去学习吗？第四次工业革命要来了。一项调查显示，全球大约四成年轻人认为，今后十年内人工智能可以胜任他们所做的工作。此外，发达经济体的年轻人对就业前途更为忧虑。其实如今的智能机器人已经可以替代人类完成最基础的脑力工作了。比如2015年7月，世界第一家机器人酒店在日本开业。在这家酒店中，机器人服务员承担了75%的工作，包括搬运行李、引导客人到前台办理服务等。再如沃森，一台曾经在综艺节目上狂虐人类选手的超级电脑，2011年沃森初次亮相荧屏。面对主持人提出的各类古怪的问题时，沃森不仅能快速给出正确答案，还能主动忽略自己不擅长的问题。如今的沃森被运用于医疗服务、咨询等领域，为患者提供合适的治疗方案。所以说我们从理论上来讲，从这个过去人类的这个历史这个实践来看，机器的发明它没有造成更多的人的失业。那我们回过头来看看，说有人说现在不一样了，现在就是智能机器人，跟过去可能是大大不同了。除了我说的 AlphaGo 之外，比如说还有现在谷歌还有其他的机器人产品，还有国内比如说像万科啊，像富士康都准备比较大规模的采用机器人进行生产了。如果说过去没有造成人们失业，而且还增加了就业的话，那现在你技术太先进了啊，这个机器人都是智能化的了，跟人差不多了，它可能会替代人类，甚至把人类可能毁灭。这个担心也是不必要的。为什么呢？因为从我们现在已知的情况来看啊，对人类威胁最大的还不是谷歌 AlphaGo 这种机器人，是核武器啊。这核武器可能是人类最大的威胁，但是大家反倒不担心核武器啊。当然你说这个就需要人的智慧，人可以控制它。 AlphaGo 战胜了李世石啊，这是表面现象，并不是机器战胜了李世石。因为 AlphaGo 的这个机器人啊，它是要有人生产、有人研发、有人编程序的啊。背后谷歌有个庞大的这个团队的，它有很多的软件工程师啊。而且呢 AlphaGo 下棋的时候呢，它会参考过去很多超一流选手那个棋谱的。所以说不是机器战胜李世石，而是人，一大帮人科学家战胜了李世石。所以说李世石并不丢人，他是输给好多人。我们知道机器比人本事大是个常识啊，比如说像飞机就会飞，对不对？但是不能这样单个的比啊，我们就必须注意到，不必担心人工智能的这个发展会取代人脑。人脑到现在啊，发展成一个非常复杂的阶段啊，这是经过过去几百年甚至几亿年这个进化形成的。如果你发明一个机器，一个所谓的智能机器人，如果它有人脑的这种思维，那恐怕还早着呢啊。因为这个现代机器人，我们所说的智能机器人，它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它做的事情啊，是工程师们 IT 工程师们给他们所预定好了的这种任务。比如说围棋啊，围棋就是说它的规则是固定的，编好了的既定程序做事。它强大在哪呢？它强大在这儿，比如说一个围棋，你走掉一步之后，可能你到结束呢还有几百步要走。那么这个机器它可以根据我们工程师给它设计好的所有可能的路径，
而且根据呢过去那个超一流棋手们的实战的经验啊，他每走一步呢，他可以预测对这后来几百步的影响，他可以在非常非常多的啊可选择的路径里边呢，他可以找出一个最好的路径来，就是这是给他规定好的，也就是说他是个体力活。而李世石的弱势在哪儿呢？他会精神紧张，他会有感情因素，他可能会有胆怯，他可能会有失误。而机器在我们科研人员给他规定好的这个动作这个程序之下呢，他是没有感情，他是不会出错的，所以说呢李世石会输。搜狗总裁王小川认为，如同整容能让人变得更美，未来人工智能或许会植入人体以提高人类的智力，因此我们有理由相信人类与人工智能的未来未必是战争，更有可能是融合。从第一只猴子从树上爬下开始，人类就开始进行漫长的进化，而未来当我们和科技结合之后，人类或许会再一次从树上下来。过去我们的很多担心呢，比如说过去就说机器人刚开始出现的时候就说有700种工作岗位啊它就会被取代，最典型的就是秘书，说秘书这个工作啊纯粹就是一种程式化啊，规定好了程式化的东西，机器人啊完全可以去替他做，比如说有速记员呢等等等等，甚至老师其实他是替代不了的。你看现在秘书这个工作，秘书不但没有减少反倒是增加了，因为秘书的工作表面上看来就是这种程式化的这种东西，按照安排好的工作在走，可是秘书在做这工作的时候，他每一步啊都有他的思维这种逻辑在里边，他要应付非常复杂的这个变化，他要进行这种调整的，有时候是计划赶不上变化，而机器本身它没有调整的这个功能，它只能按照既定的步骤一步一步一步这样走下去，它可能只能做这种的工作啊。那教师的工作更是不可以取代的，有人讲就是弄好了东西机器人这样朗诵一遍就可以了，这个也不可能。为什么？因为你教学是一种人跟人之间这种互动的，比如说我们有时候你可能短信说不清的事儿，你打电话就能说清，是不是？就是交流的这种重要性啊，能够真正的毁灭人类的呀还是人类自身啊。过去我们看过很多的这个科幻的电影，这里边就说是这个机器人的出现之后啊，如何把人类毁掉的？那里边的机器人，比如说《星球大战》呐，还有很多科幻里边的机器人，它和我们现实中的机器人啊，是差的是非常多的。现在我们这个现实中的智能机器人完全达不到它那个电影中的那个水平。电影中那个机器人，它就是有人的思维了啊，甚至有感情了啊，甚至都可以谈恋爱了啊。现实中机器人不可能这样啊。我看了一些个科学家写的文章，机器人刚出现的时候啊，就是我们要试图让它解决的那个问题，给它出了这么大概是50个问题，到现在为止一个都没有解决。这些年来就是实际上在根本上这个机器人呢没有真正的进步，还是在原地踏步，只是说它这个在应用上边啊，在行业的广泛性上边呢，它比原来呢要多多了。但是就它的模仿人的智力来讲呢，它还是没有解决我们当初希望它做到的那些事情。现在担心这个机器人会挑战人类啊，会毁灭人类啊，我想是确实有点杞人忧天了。这是一种返祖的现象，人类对科学的出现呢总是有一种恐惧，有的人呢是对这个科学呢有一种类似于宗教式的这种崇拜啊，就是这两种人他们在这一点上一致的夸大其词，这一点他们是同流合污了啊。对科学宗教式的崇拜啊，对于科学完全不懂，都是两种错误观念啊。对这种机器人的时代啊，我们一个正确的态度是什么呢？就是去积极地拥抱这个科技的这个新时代，它是我们人类的智慧的一种主要的这种结晶。机器的出现从历史上来看，它主要是便利了我们的生产生活，我们的生产更安全啊，生活更安全啊，而且呢机器的出现会造成更多的就业，更多的行业的出现，它使我们人类变得呢比原来呢更安全啊，
更安全这样一种状态啊。当然机器的出现，包括机器人的出现，它肯定有它的负面的这个影响，但是以人的智慧来讲，从长期来看，人他是有这种理智的，这是跟那机器不一样的地方啊。人的这种理智会阻止这种我们所说的灾难的情况的发生，就是人是理性的。讨论这个机器人呢，对就业、对人类，造成威胁呢，在某种程度上也是个好事情，就是让大家知道说，如果这个技术的进一步的发展，它可能会有某种的副作用啊。所以这种讨论呢，公众层面上这种讨论呢，我想呢，可能会使得我们将来的这个技术发明啊，在技术进步的时候，可能使得我们呢更加注意它的这个负面影响。但是你必须相信说，人的大部分时候，或是整个人类在长期来看，它是一种理性的状态。在这种理性状态下呢，我想有些个担心是多余的。当然你说再长期看来啊，比如说再过几百年、几千年之后，也许这个机器就发达到一种可能跟人一样的东西了。我想呢，太长久的事情呢，你就是有点杞人忧天了。就我们所眼见的，就我们所预见的这种实践来讲呢，我觉得是不用担心啊，机器人会夺走我们的工作啊，会把我们人类毁掉的。所以说呢，还是那句话啊，我们应该啊，对于人类的科学的未来啊，充满了这种信心和信任。起码从现有的信息啊来看啊，科学家一致的意见是说，啊，机器人儿啊的广泛的使用啊，以及它进一步的发展，不会对人类造成毁灭性的这种后果。但是如果你想再长啊，再长可能就不是我们能想的事情了，这可能就是上帝要关心的事情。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解码台上。